哇，这里好多鸭子啊！哎，来晚了嘛，早上来了。哎呀，快点准备钓住了，我还在上面磨叽呢。这里只能钓1个小时。那朋友们，钓组还是筷子钓组啊，钓来用海蜈蚣。今天准备充足啊，穿了雨鞋了，能多钓一会啊。有了。扔下去就拖走了，还会有的，非常凶猛。不咬了嘛，先放这个，被我钓跑了呢。刚才扔下去就拖走了，没中。先放9根筷子啊，那边还有。条鱼好多啊。这根被拖下去了吗？筷子还在动呢。哎，哦，有哎，漂亮哦，还可以。就刚才跑掉的这一口，放着就会咬了。这都是螃蟹的杰作。一个废钩子啊，断掉了。哎，又被拖进去。螃蟹太多了，拖进石头缝了，拉出来，钩子都断掉了，要补回去啊。拿了，让它再摇。这有可能螃蟹了，拖不下去了。哎，有啊！哦，有一条，我这根还在放呢，卡到石头缝了呢。这条可以哦，比刚才那条大。一拉出来都血红色的啊。这条不是卡在石头缝的吗？怎么有红色小点点哦？漂亮哦！条鱼你咬不咬？让你咬一口。哦！咦，水位涨得好快，要条鱼了。好，这什么情况？被螃蟹拖上来了，都淹没了。下面的小鱼类。你看，又是螃蟹拖进去。我放在上面呢，被条鱼咬了。哈哈，还拖着海蜈蚣不放呢。拉一段过去嘛，那给你拉断，走。只钓了40多分钟啊，上面没有蟹湖啊，下面又淹没了。咱们趁现在水位高，再去找一个新地方。那边全部石头缝了，咱们去看一下。有，来了。这条好小啊！到这边只钓到一条小蟹湖，走来走去啊，
还是没钓到。蟹虎个头还行啊，这一条小，放豆腐汤够吃了，清蒸还不够吃。算了，今天全部把它放掉啊！看找洞，去吧。一条小的，做好十足的准备过来的了，想不到没有钓到。我有没有钓到鱼哦，都发视频啊！谢谢朋友们观看和支持啊！